的飞机。对，现在可以开始 boarding 了。有一点卡达航空超可爱的地方就是啊，它可以看这一次的 menu， 就是你透过他们的 APP 你就会看说他们这一次的餐点吃什么东西。对，我觉得真的超级可爱的，还有饮品那些这边都有说。Please be informed that smoking and the use of electronic cigarettes is not permitted anywhere on board this aircraft. In preparation for our departure, we ask that you switch your phones to flight safe mode and ensure that your seatbelt is fastened at this time. We would like to remind you to keep your personal valuables such as wallets, jewelry, and electronic devices safe at all times. 枕头，还有这个 As we 不知道 consider 是 your 什么，好像 safety 是 to 有 be outbound 点像 important, 过 please 夜 please 包 give 的 your 东 attention 西。 to the safety window being screened. We wish you pleasant flight with Qatar 然后 Airways. 就他们 Thank 座 you. 位超级酷的是，他们还有插头，而且他们插头不是 USB 那种，他们插头是还可以充电脑的，我觉得真的超级酷的，而且超级实用，这样可以在飞机上用电脑，而且就是卡达航空他们还有1小时的免费 WiFi， 所以你可以在就是飞上天空的时候还可以连到 WiFi， 使用1个小时不用钱，这样子我觉得真的超级棒的一个服务。现在离起飞前还有点时间，开箱这个防疫包。有一个口罩，然后很像干洗手的东西，还有一个好像是手套，然后是这个有点像过夜包的东西。我看它外面的彩绘超酷的，就是很有他们的特色跟文化的感觉。过夜包里面有一个眼罩，有一副牙刷，还有一个这个是有点像袜套的东西，还有耳塞跟好像是嘴唇保湿。终于到了吃饭的时间，这是卡达航空的餐，我点了一个有点像牛肉饭的东西。牛肉饭的形式，有菜有牛肉，有几个这样。对，然后这个应该是甜点，有点像是一个小菜。有一个面包，还有水跟饮料。他们的餐具是铁的，就不是那种抛弃式的。给人蛮高级的感觉。我现在来试试看它的网路，就是1个小时免费的网路。然后我刚刚有把那个插头插进去，然后真的可以充就是真的有在充电这样子。连接这个网路就可以了。连一些 Facebook 之类的网站，发现都可以耶，而且其实网速还算蛮快的。然后它这就会显示你用了几分钟，然后你总共可以用多少分钟这样子。我们现在从卡达航空下来，然后要搭他们的接驳车去机场。现在的天气其实还蛮热的。我
我现在到多哈的机场，就现在在转机过程中，是我打要去，它前面有个看板会写说我接下来转机的飞机要从哪个 gate 出去这样子。多哈机场这边其实转机人真的还蛮多，到不同国家。因为现在是台湾的凌晨时间，虽然它是卡达当地大概11点多，但是它是台湾时间3、4点，所以我现在有点神志不清的感觉，就刚睡醒。然后来吃我刚带下飞机的面包，对，有点小饿。虽然是凌晨时间，我现在已经有点搞不清楚我到底是在吃就是哪一个餐，好像也不是早餐，宵夜。但宵夜好像有点太晚，不会有人在凌晨吃宵夜，好，我不知道。anyways， 对，来吃面包。我的飞机大概是7、8个小时之后才会起飞，然后现在看那个表的时间有点太早，所以还没有我的登机门资讯这样子。所以呢，我现在决定先去寻找多哈机场必看的一只超级大的熊，就是它好像在一个就是中庭的正中央。多哈机场这边连那个就是小孩的游乐设施都超级有设计感。他们机场还有卖车，也太酷了吧！而且是一整辆就停在就是机场里面。刚刚也有去逛他们一些就是可能卖伴手礼的店，然后大部分都是那种像跟野枣相关的食物，就比较当地的特色伴手礼这样子。然后呢，我现在到了他们中间的大厅位置，我就找到他们的那只超级无敌大的熊，熊就在我身后，真的超大的。它的熊非常非常大一只，就直接坐在就是这种各个路线的交叉路口。它的头上有个头盔，有个半罩式的头盔，然后里面有个很大的灯这样子。但现在是卡达的，可能比较半夜的时间，但其实他们机场的店大部分都是有开的。而且的确，这边人也比桃园机场跟香港机场的人都还多蛮多的。然后我也听说多哈机场这边有 quiet room， 就是专门给旅客睡觉用，然后里面就很安静这样子，我觉得还蛮特别，想要去那边看一下。跟着他们的指标走。而且就是多哈机场这个里面，它还有像是 SPA 啊，或者是游泳池等等的设备，就是它其实是一个就是应有尽有的一个地方，超级豪华的。到了应该就是这里了，就是供大家睡觉安静的地方。我刚刚有进去看一下，但里面大部分人都在睡觉，我不太好意思在里面拍摄。但是它里面其实就像是这个图案这样子，有很多个躺椅，然后很多人在上面做休息。后面用这个不透明的材质就是盖起来，所以大家也不会往里面看到，不会打扰到要休息的旅客。我现在找到一个有插座的座位，耶！可以在这边读书休息一下下。再来看一次我这次的旅程图，然后我刚刚是完成了这个9个小时的飞行时间，最长的一段。然后呢，我要等8个小时左右的转机时间，等一下8个小时后搭6个小时9的飞机到柏林，我就抵达了。对，所以这是我的第2阶段转机。可能这么兴奋的原因，就是因为我真的没有来过卡达，对，然后很少去中东类的国家，就觉得真的是超级特别的经验。虽然没有办法到他们的市区，但是还是蛮满足的。我发现卡达这边水还蛮贵的，我刚刚查了一下，就是22卡达币啊，大概等于美金6块，所以可能2罐水就要180元左右。真的还蛮贵的，感觉卡达这边机场的物价都偏高，包括这边的food court的水的价钱其实也差不多是这样。真的好险，我刚刚有把我的飞机上2瓶水带下来。现在时间是卡达这边的早上
6点钟左右，所以天慢慢亮了这样子。因为我降落的时候是半夜11点嘛，所以就是过了大概6、7个小时。然后我刚才去看了一下登机门的位置是在1:22，因为现在离起飞时间大概也剩1、2个小时，所以相关资讯就慢慢出来的。所以我现在就要去我的登机门等待候机，等一下7点55分就可以出发前往最终的目的地柏林。天哪，转机转了2次，终于要到了。我原本以为8小时多的候机会蛮折磨我的，因为听起来还蛮久的这样子，但其实比我想象中过得还要快。我就先逛了一下机场，然后找个地方坐下来睡一下觉，然后把影片剪一剪，对，读一点功课就过去了。看到他们这边还有一个机场蛮有名的艺术品，就是这个有点像小丑的装置艺术。一区在楼下。又回到我们转机的时候刚开始进入的地方，1:22就在这边。我到候机室了，那我们就等一下飞机上见喽。就这次换登机的时候搭他们的接驳车到飞机那边去。从多哈到柏林的飞机同样是搭卡达航空的，不过可能是因为没有过夜关系，所以只有附毛毯而已，就没有刚刚的过夜包，抱枕还是有的。后来有补发了这个防疫包，不过这台飞机也没有上一台卡达航空的那个插头了，就没有办法充笔电。不过它还是有 USB 插头的，在下面这个位置。前面就是有呕吐袋跟一个飞机的配置图。刚刚就是他们广播说，我们的飞机还会再延后5到10分钟起飞，所以比预期晚了大概30-40分钟。到柏林前的最后一餐，点了一个好像是鸡做成的热狗，然后有炒蛋跟烤马铃薯，还有一个面包，然后有一份水果跟甜点。我刚刚也有连看他们的这台飞机的 WiFi， 和上一台卡达航空的网络一样，都是1个小时可以免费使用，但是这台飞机它的免费使用仅限于就是传送讯息这样子。如果你想要再传照片或者是影片内容需要用比较大 data 的话，就要再另外付钱付费。刚刚读了一些书，然后结果没有想到下飞机之前还有一个 snack， 就是他们让我选要 potato sandwich 还是 chicken sandwich。来看一下，下飞机前还有一个三明治，是热的，开心哦！终于到柏林了，经过将近30小时的航程加转机时间，天哪！刚刚通完关了，现在等一下拿完行李要坐车去我们的宿舍。我到柏林的宿舍了，然后等一下要进去放一下行李，见我的室友，对，超期待的。那今天我们的影片就到这里结束了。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可以帮我按赞、订阅、分享。我们下次再见，拜拜。刚洗完澡，对，然后蛮酷。现在听到说是可能是外面整点，所以有钟声在敲，超级浪漫的。然后呢，我要来开箱这个是我在首尔的时候买的一个笔记本。我那时候在这个小文具店选还蛮久的，然后还选这个一部分是因为它的封面这个字我超级喜欢的。然后我
只要每一次就是出国在外面读书，就是不是在台湾的时候，在别的国家的时候，我就会每天都会写日记，就是在读书这个期间这样子。所以希望我这个学期也能持续的写。